南京了，哎，谢谢，终于到南京了，27年了，太不容易了。啊。还有印象吗？对水手湖，这个就跟你当时那张照片的位置很像。荷花，丽丽。马克，我们现在来到第2站了，老门东，它是我们非常极具南京城南历史文化的一个地方。期待。这个是本地特产吗？不是，这是属于非遗啊，明白。我是第一次玩这个，虽然来过很多次中国，但是这个从来没有玩过。轻轻的吹啊，对，吹，一直吹，对，可以换气的啊。好，停，对吧？非常有意思的感受，我觉得比学汉语还难。你这个是汉服对吧？对，我身上的这一套的话，有一点魏晋风。那个时候大家都穿的是这种薄纱的形式，薄纱然后大袖，这样走起路来会比较方便一点。你是不是到中国的各个地方都会去尝尝当地的小吃？差不多吧，因为我觉得饮食文化在当地了解的话是有必要的。这样就会更深的了解这座城市。对，没错。马克一天的时间过得是很快。其实我一直很想问你一个问题：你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喜欢中国、喜欢中国文化的？而且为什么这么喜欢？首先我想说的是完美的一天。第二呢是我是从12岁就开始接触到中国的文化，从练功夫那一块儿，一直到对中国文化产生很大的兴趣那个时候。后来我就考上了大学，所以关键的是什么呢？没有一天我会后悔的，没有1分钟我会后悔选的是中文和研究中国文化的，成为中国友谊的使者。我就觉得我必须得把正能量的最好的中国介绍给我的同胞们，让他们更深的了解中国文化。Дорогие китайские друзья, добро пожаловать в Россию. 亲爱的中国朋友们，欢迎来到俄罗斯。